尊敬的各位观众，亲爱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今天是农历的腊月27，很高兴与您相聚在这里。此时此刻，我们是在 B 站及 YouTube 平台为您现场直播2022年亚美易购虎头虎脑线上联合春晚。我们的晚会由16家学联共同主办。由亚美冠名赞助，维克多、H2 Technic、麦勤根名品村联合赞助，以及德国华人书友会和汉堡学联共同协办。本活动得到中国文化和旅游部“欢乐春节”项目的大力支持，特别鸣谢亚美易购对2022年虎年学联春晚的赞助。亚美期待您的光临，真诚为您服务。我是主持人于小明，我是主持人王文文。我是主持人马雪静。回望过去的一年，是不平凡的一年，让我们一起辞旧迎新，共度良宵。在这中华民族一年一度的新春佳节即将来临之时，我们给您拜年了。在这天地更新、万物复苏的美好时刻，我们和您一起迎接又一个新的春天的到来。此时此刻，无论您在哪里，都请接受我们的祝福。在这中华民族一年一度的新春佳节即将来临之时，我们给您拜年了。此次春晚全程采用线上直播的新春活动形式。我们将用最美的舞蹈、最动人的歌声，与屏幕前的您云互动，共享如意吉祥。即将辞别的旧岁极不平凡，我们在风雨中经历了太多太多。这一年，我们哭过、笑过、拼过；这一年，我们每个人都了不起。浮云难蔽日，雾散终有时。爆竹声声辞旧岁，和风送暖迎新春。今晚我们齐聚于此，共同携手步入充满希望的2022。在这辞旧迎新的时刻，我们要向所有的中国人道一声，大家辛苦了。接下来，请大家欣赏精彩的节目，同时，我们将会在晚会的进行中进行直播抽奖。请大家认真观看我们的节目，千万不要错过哦。下面我宣布，2022亚美易购虎头虎脑线上联合春晚现在开始。春节是我们中华民族最重要的传统节日，也正是因为春节，我们拉开了新一年的篇章。古人云："千门万户瞳瞳日，总把新桃换旧符。"今晚我们在这里陪您一起辞旧迎新，共度良宵。在这天地更新、万物复苏的美好时刻，我们和您一起聆听新年的序曲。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接下来请您欣赏选自2022。北德中国春节云端联欢会的民乐演奏《春节序曲》，不同于以往听到的版本，这一版的春节序曲中间加入了渔舟唱晚的片段。该节目的表演者是一位优秀的汉堡琴童，他5岁开始学习古筝，曾在6岁时回国参加了每年暑假古筝界的盛事——第13届天下筝会。与来自世界以及全国各地的2000多名小筝友们一起比赛和展演，在幼儿组获得了2等奖的优异成绩。7岁时受邀回国和老师一起参加中央电视台古筝春晚节目的录制，目前已通过中国音乐学院古筝8级的考试。他就是年仅9岁的郑林熙小朋友。他今天演奏的曲目由袁莎老师担任编配，由芳芳老师担任指导。
该节目由汉堡华人妇女联合会青年部选送，请您欣赏。时光飞逝，日月如梭，2021年仿佛就在昨天。一年的时间在历史的长河中像是弹指一挥间，跳跃的音符演奏着生活的旋律，动感的舞姿展现着青春的活力。在这辞旧迎新展望未来的时候，我们的纽伦堡留学生也和德国友人一起充分展现了日常的留学生生活。下面有请纽伦堡 MMP 街舞社给我们带来的原创街舞《五虎四海》。I can rest assured that when you're on the other end of it, looking forward to the descent and you're out. See you when I touch down. You're my champagne, you make me pop off everywhere like confetti.I know it seems strange, I seen you last night and I miss you already. Yeah, my bed is depressed, my pillow's a victim. Got me in chills but my hands are sweaty. And I
cry out. Hate you got me strung out. Ain't gonna fly out. Hate you got me strung out. Oh, only been 10 hours, but my sanity's gone. Hopping on a red eye. Got a new job for a big bag. You better go get it. You'll be gone for a few days, posing in the heat. I ain't gonna sweat it. I miss your distractions, with touches and distress. You're just a plane right away from a permanent visit.纽伦堡 MMP 街舞社为我们带来的精彩的舞蹈表演，这正是金牛奔啼辞旧岁，虎跃龙腾报春来。这虎年说虎啊，虎文化在中国可谓是源远流长，这一点啊，在我们的中国成语中就可见一斑。比如藏龙卧虎、生龙活虎、龙争虎斗等等。而且在民间我们也有很多关于虎的文化表现形式，比如器乐、戏曲等等。接下来有请桑文锦为我们带来琵琶独奏《龙虎斗》。
看完了精彩的民族乐器琵琶独奏，让我们体会到古乐的余韵。中华民族有着5000年的文明史，传统文化博大精深，诗词是中华文化一颗耀眼的明珠，是我国文明的精神支柱。在大家欢聚一堂的新春佳节里，我们可以用心去细细品味中华文化的魅力，用诗歌去倾听千古的声音。但是若是德国人遇到了我们的传统文化，会有如何反应呢？下面有请帕少学联的胡浩宇 Alex 商一凡带来的二人诗词段子烧，当德国人遇上中国古诗词。浩宇，咱们每天鉴赏一首古诗词已经读了不少了呢。嗯，对呢。要不我们来复习一下吧。好呀。我说上句，我接下句。哎，你看，牛年马上就要过去了，时间过得可真快呀。嗯，真是流光容易把人抛，红了樱桃，黄了香蕉。不是黄了香蕉，是绿了芭蕉。那香蕉和芭蕉有什么区别？你别说，二者的外形还真的有些相似，但是香蕉是黄的，芭蕉是绿的呀。不仅仅如此，香蕉我们平常吃的比较多，芭蕉呢是中国古代诗人非常偏爱的一个意象，因为它能营造出一种清冷的感觉。比如还有帘外芭蕉雨，点滴到天明。啊，这个感觉是唯美诗意的。没错。哦，这时间呀也像流水一般，正如黄河之水天上来，流到海里不回来。你还念得挺顺，是奔流到海不复回。转眼间我都已经离家三载了，已经有3个春节都没和家里人一起过了。是的。疫情下留学不易，海外华人华侨与家人团聚也不易。古人也面临很多离别，他们会写诗告诉家里人，我虽然漂泊在外，但是我的心并没有改变，洛阳亲友如相问，一片冰心在茶壶。不是在茶壶，是在玉壶。那玉壶是什么呢？玉壶就是玉做的茶壶。那不还是茶壶吗？对，但是玉会给人一种晶莹剔透的感觉，象征着诗人高洁的心。浩宇，你看，春节过了就是元宵。宋代词人辛弃疾也写过一首关于元宵的词，说到玉壶光转，一夜鱼龙舞，里面也有玉壶。这首词的最后一句写道，蓦然回首，那人却在灯火稀稀拉拉处。什么稀稀拉拉？是灯火阑珊处。那阑珊什么意思？阑珊就是稀稀拉拉的意思。对啊，你上次也是怎么解释的呀？所以你就记住了吗？是的。不行，阑珊是比较少的意思，比如说还有意兴阑珊，就是指没有什么兴致。下次你再说错就要受罚了。读书笑得泼茶香。没错，这是词人李清照和丈夫的游戏，他们误入藕花深处的经历真是太美了。争渡争渡，吓死一滩鸥鹭。不是吓死一滩鸥鹭，是惊起一滩鸥鹭。浩宇，我知道你很喜欢四川。四川的嗨椒或滑椒，这两个你更喜欢哪一个呢？花椒还是嗨椒呢？嗨椒嗨椒，
你能吃辣？我能吃辣。挺好的。那视频的最后，不如我们一起给大家念一首杜甫的《春夜喜雨》吧。好呀。好雨知时节，当春乃发生。随风潜入夜，润物细无声。野径云举黑，江船波堵鸣。晓看红湿处，花重锦官城。在这里，我们祝来年风调雨顺，五谷登峰，国运昌隆，虎年大吉，给大家拜年啦。俗话说，年到家，喜迎门。感谢舞台上每一位演员带来的精彩表演。今晚我们给大家准备了总价值3000元的红包，接下来是本晚第一轮红包雨，请大家打开2022亚美易购虎头虎脑春晚微信群，我们的工作人员将以红包的形式把新年好运传递给大家。亚美易购是一家位于德国柏林的线上亚超，主要经营特色亚洲食品，在亚美，大量的零食、素食应有尽有。这里有众多零食品牌，如避风塘、湾仔码头等琳琅满目，并且亚美易购还提供蔬果、半成品，任您选购。亚美易购现在可以柏林配送，也可以全德国邮寄，并为今晚的观众朋友们准备了5欧优惠券。亚美祝您虎年虎虎生威，吉祥如意。亚美期待您的光顾，真诚为您服务。